前几场比赛的时候，第一天的话的表现其实还不错，可是第二天的神球的部分还是有一点点就是修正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就是还是有学到一些这样子的东西，所以我们 meeting 就是晚上 meeting 的时候有讲到大家就是放下今天的成绩，然后就是明天的部分一定要就是重新再准备一次。觉得是当断则断，就是发生事情以后就去处理，所以遇到失败那就处理好，然后再重新出发，重新归零，从那个段落开始，就是不能被前面的影响，只要后面稳下来，只要有坚持下去，一切都还能。音乐放下去的那一刹那开始到结束之前，其实是我听不太到观众的欢呼声，对，因为我就是专注在那个当下跟动作的当下跟队友之间的眼神交流。在过去其实都是就是一个人的部分为主，那这一次就是从去年开始就跟大家一起练团体，其实经历了这样子这些时间，我们对队员然后教练然后大家就是非常努力，然后就是准备这次世大运，然后能够拿到这样子的成绩，其实我觉得是很开心，然后也真的很感谢大家，很谢谢队员然后还有教练就是一直帮助我，然后在我觉得我很脆弱快要没有信心没有动力继续往前的时候，其实大家都给我鼓励，都一起为我想办法，然后我们就还是一个团体，然后我们可以一起往前走，走到最后。